哪个不长眼的家伙干的？抱歉。敢问你叫什么？比比，还是唤我冬儿吧，我不小心的。哇，真香啊！冬儿，好好听个名字。我成婚了，你别乱想了啦，你别这样盯着我看行吗？你真的太美了，冬儿。净说胡话。我就知道你会来，这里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。我不会答应的，我女儿千日雪都比你大10岁。不管你是少女还是少妇，都无所谓。你是我唐三最爱的人。